黄旗举，好，你一起步嘅时候啊，前面快闸嘅马友呢只就盛世名驹啊，响佢外边李知我得出边神驹马铃啊，咁啊埋边咧走咗上去平海之年年有福嚟噶，好啦，过呢个1000米嘅段柱啦，前面放嘅马咧喺嗰只盛世名驹啊，跟住第二位啊外边咧有呢只太阳之子啊，埋边第三啊平海之星李知我得啊第四啊内栏第五咧仲有常平常得啊南三啦，出边神驹马铃啊，大约跟住中档第七位黄三和武喺勤德威力啊。 响埋边啦，咁啊粉红衫嗰只就春风万里啊，出边蓝衫有佳福区啊，尾四咧就金蕉更好啦，尾三白衫嗰只就哈哈大笑啊，等内栏，紫衫黑帽内栏尾二咧就绿顶记啊，暂时电流系年年有福嚟噶，好啦，咁啊转弯入直路啦，盛世名驹啊占先少少嘅，太阳之子响佢外边啊，接内栏嗰边上有平海之星啊，中间有你知我得啦，外边追神驹马铃啊，马林中间仲有勤德威力啊，偷入边上春风万里有冇位咧？出边追上嚟。 仲有佳福区，大外档系哈哈大笑啊！最后200米到啦，透出就系呢只李知我得啊！外边上嚟有佳福区啊，两个马中间勤德威力啊，内栏嗰边仲有只平海之星啊！最后100米到，李知我得占先，佳福区外边冚咗上嚟，入边春风万里，赢马嘅系佳福区啊！跑第二名外边春风万里，咁啊至于第三名嘅马，李知我得第四名要影，平海之星内栏黄衫嘅，中间五号黄衫勤德威力外边。 哈哈大笑，影相争第四。好啦，结果就10号佳福区，终于打开你嘅胜利之门啦！田泰安真系犀利啊，锡晒你啦，田泰安真系呢啲。好啦，跑第二名春风万里，第三名咧，你知我得第。